Hello， 大家好。第4年的真题周心得体会晚的都离谱了，实在抱歉。这么晚是因为心得体会得有才能说呀，我不想为了说而说。今年最大的感触就是我很多问题的答案突然出现了，也因为这些答案我有了一些新的发现和感触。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去超市或者上班的路上，心里想一会儿要做的事情，一会儿要先买点什么，之后再想了什么就不记得了，等到回过神来已经到达了目的地。只要我们没有专注的做点什么，我们的大脑都在不受控制的胡思乱想，这些想法意识是一个带着一个，一个连着一个的出现，就像锁链一样给我们的脑袋意识给锁死。我以为是偶尔才这样，实际上我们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处于这种迷迷糊糊的状态。那怎么工作生活呢？巧了不，我们生活中大部分的活动都是靠着肌肉记忆和惯性来进行的，而真正的有意识，我们主动思考、主动注意的这个行为，也就是我们的注意力，是非常非常少。比如说我们用注意力专注的做一件事的过程中，我们就会走神儿。你猜我们可以将我们自己的注意力集中在一件事情上多长时间呢？10分钟吗？微软就做了一项研究，2000年人类的平均注意力是12秒，到了2013年就只有8秒。金鱼比我们多1秒，9秒。金鱼他们也会说，哎，这条鱼你的注意力好差哦，像人似的。也就是说2013年开始，4G 全面覆盖，微软它也不做这个实验了。我们的生活节奏啊，新陈代谢，一切的更迭速度都被加快了，可想而知我们现在的注意力还能有几秒呢？而我发现了一个重点，都是说我们内心世界是杂乱的，你就别管有多乱吧，在一个时间只能有一个想法。都说我们脑子里有很多人说话，你就别管有几个人吧，在一个时间只能有一个人一句话一句话的说。所以重点就是在一个时间只能做一件事儿，那么主动的跟脑子找点事儿不就好了吗？原来我没事在心里默念准提咒，感觉非常平静，是这个原因呢。而了凡先生也发现，我们的心一共有所吸附，不是吸附在这儿，就是吸附在那儿。现在用半击击术拴住心神，所有妄念都会熄灭。停，等一下，不是说主动给脑子找点事儿就不会起妄念了吗？你就别说别的，我主动的念经持咒都会起妄念，根本解释不通。当年看到高僧大德说拴妄念就像拴狗，他咋能拴住的呢？那这么说，我的狗就是短跑奇才，你就别说拴了，毛你都别想碰了。实际上，这个故事的完整版是这样的：说想驯服野狗、野牛、野大象，就需要用一根坚固的柱子，再用一根结实的绳子给它拴起来。动物肯定不干了，拼命喊叫，狂踢烂蹬，想要挣脱束缚。当动物发现它的所有挣扎都是白费力气的时候，最后它会放弃挣扎，靠着那根柱子蹲着躺，甚至睡觉。这就是古代巴利文经典当中关于禅修的比喻。哎，不是，这怎么这么像心理学那个训狗的习得性无助实验呢？好吧，同样想要驯服我们这颗习惯了现代享受的心，也需要一根柱子。不管你是早晚课的念经持咒啊，还是参禅打坐呀，只要能把我们的心找一个关注的注意力的重点，就相当于那根柱子。而最重要的绳子，其实是我们自己心的力量，也就是念力。念力强，也就是绳子坚固结实，可以把乱跑的心给它拴住；而念力弱，也就相当于绳子松，心还没动呢，绳子自己就折了。一旦升起妄念，要不然意识不到，要不然意识到了，妄念到哪儿啊？训练的就是这个意识到并且拉回来的念力，也就是最重要的那根拴狗绳。可是刚开始谁的念力会强啊？强也不用练了，就是会被任何一点风吹草动啊、虫鸣鸟叫啊把注意力给吸引走。而我发现了一个强制开启我们注意力的方法，控制瞎想最好的办法就是主动的想，也就是观想。现在我在念准提咒的时候，就是一边念诵一边去观想相应的动态图像。如果没有观想完，或者是忘记了，就先不念，观想完再念。最重要的就是让观想和念诵同步。去年还是观想图片，今年已经升级了，升级为动态图像了。比如去年还是观想宝剑，今年就是宝剑斩断所有妄念。为什么要升级呢？重点就是让你念诵的每一句都有对应的要去观想的动作。那么只要你开始念诵起，你就得必须有观想的工作，根本就没有时间让你去起妄念。佛在大念处经中说，如果行走时升起烦恼啊，这里的烦恼指的就是妄念，就在当下降服烦恼，整理好后再前行。如果杂念是在刚刚升起的，那就退回去重走。佛说这样就可以增强我们的正念。我们不断训练，肌肉会变强；不断学习，大脑会留下记忆；不断训练自己控制念头，那你的念力自然会增强了。藏密的基础就是要求你必须修4加行、5加行。大礼拜、皈依文、发心文、金刚萨埵百字明、上师瑜伽曼茶罗，一样先来个10万遍，不完成不让你继续往下学。
这里的四加行、五加行的加行是什么意思呢？是正式修行前的预备修行，就像你打好地基才能盖房子，你做好热身才能去运动一样，准备好了才能继续往下学。这也是为什么要修准提咒之前必须得念多少万遍的原因。训练的就是我们自己心的力量。念力，你不要小看我们的念头，真的是有力量的。法国在1986年的时候就做了一个相关的实验，有一种说法，就像小鸡、小羊的这种家禽，他们一出生的时候，第一眼看到的活物，他们就认为那是他们的妈妈。看来法兰西有这种说法，于是就让刚出生的小鸡把机器人当作妈妈。实验开始，将机器人放在一张铺上白纸的桌子上，给小鸡放在桌子一侧的透明笼子里，就是确保让它能看到机器人。小鸡肯定想跟着它的妈妈呀，但是它出不来，它就瞅着它的妈妈吱吱叫。机器人被设置为随机的在桌面上行走，机器人的中间是空心的，刚好可以放进去一支笔，这就是机器人在桌面行走的轨迹图。而且实验多次，结果不变。就连一只小鸡的念力都这么强，何况是你我呢？然后再加上训练，而且注意啊，这都不是正式修行，这都是四加行、五加行里的预备修行。那得遇到啥时候啊？费坦多经典说，如果你可以把你的注意力持续在一点上12秒，它就被称为一个专注单位。12个专注单位为一个冥想单位，12个冥想单位为第一阶段的三摩地，12个三摩地为最高三摩地，也就是放我一如。就是说，我们再继续的控制自己的念头，持续一定的时间，这就被叫做定，而且不能被分散，不能被打扰，就叫定力。那这么说，不管是念力、定力，不都是控制自我的力量吗？你这话说的，难道我控制不了自己吗？你看啊，比如说戒糖、戒药，戒掉一些让人成瘾的行为，为什么戒不掉？那不就是欲望强大到不受自己控制了吗？而如果我们的定力强大，不就可以战胜欲望吗？原来由戒生定是这个意思啊！专注的定力就有点像在太阳底下拿着放大镜，照哪儿着火。你说放大镜我能理解，哪儿着火？你看我们的念头是有力量的，但如果你把念头分成了100份，力量就被分散。如果你不断训练，将念头减到一个念头，这个念头的力量是不是会变得非常强大？这也是为什么开始念经持咒后会随心应口言出法随的原因。那我有点担心了，万一真那么灵，我要说点什么不好的，不就马上成真了？我要想点不好的，那该咋办呢？你不要忘记了，我们在一瞬间只能有一个念头，你马上想好的不就行了吗？如果你说了不好的话，你马上说好的话不就行了啊？原来就是说了不好的话，大人都会告诉我们，呸，是这个原理啊。但是谁没事会去训练这些看不见摸不着的事情呢？所以我们就会被业的力量牵引着走啊！你看，业力、愿力、念力、定力都叫力。力是什么概念？可以改变物体运动方式的力量。因为我们自身没有力量，所以死后投生于哪里，完全就看业力。但如果我们有一点点自己的力量，那马上就不一样了。如果你在每天活着的时候能不被外境给予的幻象所迷惑，睡觉的时候是不是也不会被迷惑？中阴的时候是不是也不会被迷惑？在西藏东王经中阴文教德咒密法中就说，死后会根据每个人的业力看到不同形象的愤怒像的佛菩萨。这时候的定力就老关键了，它能让我们冷静下来去跟着佛菩萨走。如果因为不专注害怕而错过去了，那么将失去解脱的机会，进入新一轮的轮回中等待投胎。可是我得工作生活赡养父母，没有时间去一步步修念力定力。再说了，你要是这么说，植物人不是最厉害的，昏迷的人不是最能证悟的。好像确实是哈，心就像河流一样，让河水不流动是不可能的，让心不起念头也是不可能的。所有停止妄念的方法都只是手段而已，却不是终极的目标。那终极目标是啥呀？时时刻刻的觉知，觉就是感觉，感受身体的变化，接受它的信息，心中的想法情绪，知就是知道。当你意识到你的感觉就是觉知，时时刻刻的觉知就是想法念头一蹦出来就立刻知道自己的所作所为说是说感，甚至你发现你这走神了也是觉知。佛陀为什么叫佛陀？佛陀是古梵语，原意为觉者觉醒者，因为佛就是处在时时刻刻的觉知当中，而我们大部分人正好相反，经常是迷迷糊糊的，就像刚刚说的，不知不觉就到达了目的地，不知不觉的就吃完饭了，还经常会思念，就连刚刚做了什么都能忘记，经常说我刚刚要说什么来着，我刚刚要做什么来着。六祖坛经说，不怕念起，就怕觉迟，要的就是每一念能气息分明。而觉知这件事是不受时间、地点、场合限制，所以任何时刻你都可以去觉知，也就是生活即禅。金刚经开篇说，尔时世尊时时着衣持钵，入舍卫大乘起时，于其城中，次第其意，
还之本处，凡事起，收一波，喜足矣，夫作而作。当时没看懂，但这段没有用，他肯定不能写。他有没有可能是在告诉我们，行住坐卧皆可以修心呢？而这里有一个小方法，可以让我们更容易保持去觉知当下，也就是你在做什么，你就在心里默念你在做的事情，就是用语言描述你的行为。比如观呼吸，就在心里说呼气吸气。而对于我来说，更长一点的句子容易让我保持专注，比如说呼气变成觉知呼气。同样数吸法不就是数呼吸吗？那我1、2、3那么数指定跑。如果变成呼气或者觉知呼气就会好很多。你也可以一会儿说呼气，一会儿觉知呼气。重点就是不要让你的语言描述变为机械性的重复，变成机械性的重复又进入到了无意识的状态。而这个方法不知道的时候，其实我以前就经常在用。比如说当我做一些我不会的事情，或者是集中注意力的时候，我就会在心里默念步骤1、2、3、4、5，然后空档可以差不多，然后我把手刹起来，手刹起来之后再熄火，往怀里打熄火，然后这会儿再从头开门，然后加上没事的时候，你也可以试一试默念你正在做的事情，会不会让你的注意力更加集中在当下？确实有啥用啊？另外，都有终极目标，为什么还要去修念力和定力啊？假设说在早晚高峰期，你在上班的路上，你就感觉要迟到了，你遵守交通规则，就正常好好的驾驶，从旁边自行车道上过来了一辆开得非常快的车，到了你的前面，他连转向灯他也不打，硬往你的这条道憋，而且你是可以看到那个司机的，他正在玩手机，一副漫不经心的样子。如果不是你刹车踩的及时，就撞上，这时候很难不生气吧？反正我这时候我会忘记我平时的修行，早就已经被紧张和愤怒蒙蔽了我的眼睛。我一直觉得我修行特别好，前提就是不能遇到事儿。不只是你我，苏轼他曾经自信满满的写下一首诗：起手天中天，豪风照大千，八风吹不动，端坐指尖凉。大概意思就是我现在的定力无敌了。他觉得写得非常好，让人拿给金山寺的住持佛印禅师。禅师看完回了2字：放屁！苏轼当场破防，立刻发小消息找佛印算账。禅师看到苏轼怒发冲冠的样子，就对苏轼说：哎呀，八风没给你吹动，一个屁咋给你崩过来了呢？这时候苏轼才意识到，原来自己的定力没有想象的那么好。这里的八风吹不动，端坐指尖莲的八风，搅动我们心神的8个搅局者。利益一涉及到利益，那我就是还是不行。利衰毁誉称疾苦乐，真的会强硬的硬控我们的心呢。谁能随身揣一个佛印禅师呢？就只能靠我们自己。这时候定力让我们不被外界环境所干扰，不被自己的情绪所干扰。这时候的念力让我们不至于忘失，时刻去觉知当下自己的感受。我就总在想，有人愿用几世好不容易积攒的一点福报去换一世的荣华富贵吗？但是轮回系统它不是积分兑换制的，它是会根据你的业力去匹配相应的家庭。假设说我们就是这么的不幸，匹配到了这么一个枯燥乏味的富裕人家，不管你是不是心甘情愿，积分已扣，已经入台，那咋办呢？不是完全没有办法，你可以自己选择嘛，你可以挥霍无度，你可以选择享受生活，同样你也可以全都捐了。关键就是你的思维方式，你的决定，你的选择。同样的，外境给你了机遇、烦恼，所有一切不同的形式呈现在你面前，它是束缚你的锁链还是跳板，全看你如何对待，如何回应。被夸奖我就会很开心，有人骂我了我就会难过，不是很正常吗？没有训练的心，你叫他不被外境迷惑，太为难他了。所以我们的情绪就会随着外界的环境波动而波动，这就叫做心随境转。那这么一说，人还挺容易被操控的。那可不是吗？要不然心理学广告营销策略怎么一路一个准呢？而圣贤们是不会被外境所左右的，甚至可以用改变心态来转变事情的走向，这就叫做境随心转。而训练的就是这个我们稳定坚固的内核。怎么能用转变心态来改变事情的走向呢？坏的对立面就是好，善的对面是恶，看上去他们是完全对立的，颠倒他们的方式也就是翻个面转个念而已，因为他们本身就是一体的，就像硬币的两面，虽然不同，但是就分不开。没有坏事来衬托，好事它就不存在。天下皆知美之为美，是恶已。这就是我们这个二元世界的规则，好不可能完全好，坏也不可能完全坏。甚至命理是想要催旺一个人的运气，就是强行的把这个人的运压到最差，让这个人极端倒霉，等到转运的时候瞬间颠倒，好运爆表。还有一些大老板会故意去扫厕所，你没听错，
大老板去扫厕所，目的就是为了让无常平常。如果认为一件事会永远好或者永远坏，一件事非黑即白，这叫做二元妄执。因为在佛的世界中，没有大小好坏有无的区别，大即是小，小即是大。一个粒子是一个宇宙，一个宇宙也是一个粒子。普贤行愿品中说，于一毛端即位中出现三世庄严刹，就是佛可以在一个头发丝儿横截面上看到一个完整的世界。佛是怎么能看到整个世界的？一根头发的生长需要人体、水分、太阳、时间、空间，少了一样，这根头发都长不出来。所以一样事物的来源就是万事万物，此有故彼有，此无故彼无。当我们真正能了解万物同体，我们唯一会做的事情就是慈悲和爱，也就是无缘大慈，同体大悲。所以一个人智慧般若最终体现就是善，而一个人越是有智慧越善良，他也就越包容。比如说三件大千世界，小千世界它不可能包含中间世界和大千世界，但是中间世界它可以包含小千世界，却包含不了大千世界，大千世界可以包含小千世界和中千世界。当你看不惯的越多，让你感到愤怒，你排斥的越多，你也就变得越来越小，只能变成中间世界、小千世界，甚至更小，越来越小，越来越小，甚至给自己画了一个圈，这个圈里就只是你，而外面是整个世界，也就是它，矛盾对立也就产生了。任何一种执着，任何一种情绪就是被限制住了。这个世界就应该这样运转，这些事情就应该这么做。我不能离开咖啡因、八字、星座、MBTI， 任何有模式、有结构、有形态，本质上都是束缚我们的锁链，而且这些无形的锁链才是最坚固的，你连越狱的可能性都没有。现在理解这句话了吧？如来所说法界不可取不可说。佛说你不执着，不去区分你我他，没有偏见，甚至连佛说的话都不再执着的时候，那还有什么能够束缚你的呢？没有束缚，不就叫做解脱吗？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当我们挣脱所有束缚，站在更高的角度，从来就没有什么束缚我们，也从来没有什么好执着，因为一切只是一个游戏，只是一场梦而已。如梦亦如幻，应作如是观。今天就聊到这儿，愿大家都能福慧圆满，拜拜。